煮饭呢，就是那个年夜饭啊，吃不完的话，会跟你说不用冰，来，我只要大火滚一滚，然后呢，谁都不可以去搅动它，就可以放一夜，隔天就可以继续的放进冰箱。但其实这样的做法是会滋生更多细菌的。今天我们要颠覆你的想象，东西以前呢，妈妈都会说要放凉再放到冰箱，错了。其实，在它温度还很高的时候，就应该要冰进冰箱中。 过年没吃完的年菜该怎么办？有婆婆妈妈教学，只要像这样把年菜煮到滚，再盖上锅盖，不用放冰箱就能放隔夜。但这方法大错特错。不止汤啦，像是饭，那它可能会有仙人掌杆菌，那或者是如果我们手上有伤口的话，化脓有可能会有金黄色葡萄球菌，而这些细菌很多都会产生毒素，所以就可能造成我们的食物中毒的现象，像拉肚子啦，或者是呕吐等等，或是发烧。千万不要以为食物加热滚过了就代表灭菌完成，因为食物放在室温太久，刚好进入6到70度的危险温度带，会导致细菌大量滋生，恐怕就有食物中毒的疑虑。但要怎么处理隔夜饭才是正确做法？越早进冰箱越好啦，因为我们的细菌的市场温度是5到60度之间，而中间的20到40到50之间有可能是一个极度危险的区间，而这区间就细菌会快速的增生。所以我们的菜如果煮完了、吃完了，其实不吃的话，我们应该是要更快的进到冰箱里面，降低它的温度，这样才能减少细菌滋生的一些风险。营养师撇除迷思，剩菜剩饭不用放凉，直接进冰箱冷藏，才能减少细菌增生。辟谣小迷思，传达正确观念。剩菜剩饭怎么处理？你学会了吗？3立新闻郭文生、陈佑荣台北报道。